里约热内卢，巴西的第二大城市，世界上犯罪率最高的都市，也是冒险者的天堂。耶稣基督像与密集的贫民窟形成了天堂与地狱般的对比。这一集，雷店长勇闯里约这座上帝之城，走在枪支毒品泛滥的街头巷尾，考验是否能从这一念生死中逃出升天。深夜出发去里约，将近凌晨，雷店长刚下飞机不久，就在手机上刷到一条当地新闻。几小时前，里约警方在贫民窟中发起了一场清剿毒贩行动，激烈的火拼造成了24人死亡。眼前的新闻在黑夜的衬托下让我更加紧张，一抬头我却发现视野尽头已然是点点星光，正前方星星点点的山头上就是巴西里约热内卢的这个贫民窟。贫民窟是巴西苦难的见证，连片的简陋棚屋占据了里约热内卢的整片山坡，毒枭黑帮盘踞在狭窄的街道中，使得这里毒品泛滥，暴力滋生。贫民窟里的底层民众从出生就拿着他们人生的剧本，辍学犯罪，成为毒贩中的一份子，要么往返于监狱中，要么死于街头枪战。没有次序就是巴西贫民窟的唯一次序。贫民窟文化一定是里约的一张名片。贫民窟呢，可不是一般游客可以随便进去的，毒贩呀，有穷人呀，有犯罪分子，他们蜗居在一些黑暗的角落。所以说呢，雷县长呢决定以身试险，带领大家呢走进打造在悬崖峭壁上的这些房子，也就是里约著名的贫民窟。我记得那个黄车前面有警察拿着枪啊，荷枪实弹的，还戴着墨镜儿。他们自己房子下面这边这些地方呢，找的这个建的这个菜市场啊，在这就很多这个卖菜的。其实到这一带呢已经很危险了，是不是要摸摸自己手机啊？到处是警察，我有点紧张啊。就说警车在旁边停着。雷探长摸索着离贫民窟越来越近，环境中垃圾发酵的味道也越来越浓，眼前一辆辆警车不断加剧着我内心的紧张。就在我准备进入贫民窟时，发现越来越多的目光开始朝我身上投来。就在我一筹莫展间，当地一位热情的巴西青年发现了我，知道我从中国来后，处于对东亚文化的热爱，所以他主动请缨，愿意带我走进贫民窟。雷亚来到地方没有办法，所以找了一个当地人，看他能不能带我进去。他们现在也是在讨价还价哦。坐上了这个车啊，要出发过去。现在呢，我们一路要往上走，一路都是这个坡路啊。生活的人太多了，所以说这种巨大的垃圾堆啊也是有很多的。这个向导告诉我说，刚才那个开摩的的那个人呢，他呢以前呢是做过抢劫犯，专门是抢运钞车的，后来被关了5年之后出来，现在想过安稳的生活，因为他有2个孩子了。所以说这一带，你看那些骑摩托车的人，有可能他们都是有个不平凡的故事啊。生意要很大的说，在贫民窟里呢也不都是就是好吃懒做的人，有很多人也在等待机会啊，他们等待着能够卖点自己的一些活呀，或者做的吃的呀，或者是修的车呀。由于这边盛行骑摩托车，所以这边有好多骑摩托车的这样的人，同时呢也有修摩托车的。我之前听一个华人朋友说，他的摩托车被持刀抢劫犯给抢走了。你站在这里啊。他说我是印第安纳琼斯啊，修汽车的专修店。哇，这边的味道很大，这边是收破烂的。针对这个废品回收呢，刚才向导说呢，不要小看都是收废品的，巴西的废品回收做得非常的好，很多人没有工作呢就会选择去做这个废品回收。在这个巴西还有熊猫组，就是把考拉涂成了那个熊猫的样子。耶稣在这个贫民窟里最后的晚餐都是些仿冒的鞋。哇，这个鞋是我见过做工最次的，最不像的。这老奶奶多少岁啊？哇，70岁了，其实还是很精神的，就在这坐着的。他大概说，不同贫民窟之间的人都有帮派，他们帮派之间都是敌对的，所以说，有时候我们要去拍照，也有人不高兴。哇，在我这个楼上有两个孩子是有枪的，现在我也是一掠而过，不能细看。Polícia passando normalmente, mas ao mesmo tempo nesses becos que são logo ao lado. 刚才那个向导跟我说，你看我们刚才路过那儿，不是有两个小孩可能有拿着枪，或者做坏事嘛，在垃圾堆旁边。
那么底下有警察，为什么不管呢？在当地呢，不是说警察抓一个逮一个就完事儿一个，警察跟这个当地的他们这种黑帮也是有一种平衡关系的啊。里约热内卢的警察与毒贩似乎上演着永无宁日的惊悚枪战，新闻报道中的清剿行动也只是大海中的一朵浪花。在宛如犯罪天堂的贫民窟中，警察与毒贩间的微妙平衡从未真正打破，只要腐败受贿到位，就能对明目张胆的毒品交易视而不见。啊，雷探长，现在呢要沿着小路呢往下走，带领大家呢去看这边的真实的生活。Hey, it's good. It's sunny, sunny, good. 他自己还在这个贫民窟里面卖巧克力。我跟你说，贫民窟里面，因为它是小社区嘛，卖啥都有，还成了。今天我是你第一个顾客吧？当地全靠中国人开张了啊。就是贫民窟的这个破房子，然后呢一直往上走。哇，大家看啊，雷先生来到了这个贫民窟的制高点啊。这就是里约贫民窟的全景，右边是杂乱无章的贫民窟，而左边是风景如画的科克瓦多山。右边这些贫民窟呢，据说呢是100年前很多外来的打工者呢他们在山上建设的，还有一种说法呢是奴隶制废除之后呢很多的奴隶来山上来建房子。雷探长在贫民窟中的制高点放飞无人机，于是贫民窟与富人区之间的界限清晰地展现在我面前。不远处，科克瓦多山上的耶稣基督像张开双臂，把自己变成了代表苦难的十字架，却无力帮助这些穷人，仿佛在神的庇护下滋生着肮脏。可能你会认为这里的贫民窟不就是旅游景点吗？但是据我了解，即使有人来旅游，也不能得罪这里的地主。比如我在这里飞无人机，却被房东警告小心被毒枭看见，因为子弹可不长眼睛。在我身后的这个建筑呢，就是著名的耶稣基督像啊，建立在科克瓦多山上，高呢是38米，宽是28米。这么大一个雕像在2007年呢被定为了新世界七大奇迹。很多人都想哦，为什么要建立这么一个雕像呢？因为在1922年呢为了庆祝巴西的独立100周年，很多修女们她们联名的希望建立这么一个雕像，于是花了5年的时间，又经过大师的精心打造呢，在1931年呢终于竣工而成。那么它近看到底是什么样子呢？就跟着雷探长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现在雷探长啊是在这个耶稣像的背面啊，他穿这个衣服啊纹理还是非常清晰的啊，38米高呢，在1931年那个时代应该算是世界上的人造雕像的庞然大物了啊。最关键它在这个科克瓦多这个岛的最顶端啊，里约的最制高点。现在呢我已经登上了这个观景台啊，在耶稣像的脚下啊。大家看那个足球场呢，就是马拉卡纳足球场，就是在2016年呢里约奥运会的举办开幕式的一个地方。顺着我手往这边看呢，还有这个主干道啊，这就是里约的市中心。那个绿色草坪那地方呢，虽然地盘不大，但是它却是一个飞机场啊，是这个里约的国内的一个飞机场。这飞机场呢在这个周围都是环海的。那么要说起这个海呢，其实呢就是一个天然的港湾啊，没有人工打造，所以说呢使得周围的环境呢就异常的自然啊生动。哇，我已经看到耶稣的头了，耶稣在向人民祈祷，在向人民祝福，不仅仅是这个手伸直，他手还带着环抱型的，好像在抱着什么一样啊。仔细看，耶稣像的材料并不是这种完整的这种石头啊，它应该是一种混合物质，明显是那个错综复杂的有一些这种纹路在上面。耶稣像的手上大家看啊，还有这个避雷针，那这就是耶稣圣像的这个设计师啊，西尔科斯塔啊，是他呢带着他的团队呢耗时5年呢修建了这个耶稣圣像。这是那个拍照的啊。China, oh my god, it is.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 ，CEO is Korea people. I do understand right now. So, 你好。Before a lot, so many Chinese people come here. Yeah, exactly. A lot of people. Have a nice day, guys. Yeah. Okay. Okay. Hello, I'm YouTuber. Where are you from? Brazil. Brazil. Oh, here Cocovado is good. Good. Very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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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Where from? Mexico. And you? I'm from China.
What do you think? This good? It's my first time. First time. Oh, 来自墨西哥的朋友啊，墨西哥 in Mexico in Chinese 墨西哥。来这其实大家最大的做的事情就是要、啊、就是不停的拍照，因为这地方只有拍照才能留下最美好的时刻。I'm YouTuber. I'm YouTuber. Yes. Yeah, yeah. You know me? Yes. Yes. You where from? Israel. Oh, Israel. I have been Israel. What do you think here? What do you think is good? It's beautiful. 我觉得这个可可瓦多山的耶稣像已经不仅仅是巴西的一个象征了，这完全是一个世界各地人民欢聚一堂的一个好地方啊！刚才这个耶稣像呢，迎来了非常神奇的时刻啊！这个云彩呢，从这个耶稣像上呢，使劲的穿梭而过啊！这个耶稣圣像终于在这个仙境中露出了自己的本身啊！太阳出来了之后，照在整个这个耶稣基督脸上，闪闪发光的啊！巨大的耶稣像凝视着里约的大地，但是最惨烈的现实却继续上演着。雷店长决定前往里约最大的贩毒窝点上帝之城，这里的危险在于不允许任何外来人进入，就连警察进入都要穿着防弹衣。但是我可没有防弹衣，这可怎么办？曾经的上帝之城成为了如今魔鬼叹息之地，贩毒工厂遍布上帝之城的每一条街道，这里的各个机关要道都被毒贩的武装所控。雷店长根据提前联系好的指引，找到了我的接头人，跟着他们一步步深入上帝之城。他们谈话的内容让我更加紧张。接头人刚在想如何和岗哨说明我的来意，我们就被拿着 AK 的毒贩当场拦下。无论怎么解释，他始终对我这张亚洲面孔高度警惕。数番盘问后，眼前的毒贩依旧不相信我只是个来拍纪录片的，于是带着我们领到了他的老大那里，接着盘问。他们为什么害怕？因为他们最大的敌人就是警察，很多便衣警察就是这样混进了毒贩窝点。大家看，我现在呢来到这个横着拍，大家看呢，雷探长现在来到这个上帝之城呢，拿到这个枪了。他们呢怕我乱开枪，就把这个子弹给卸掉了。哇，这个枪真的是，他们以为我是警察呢，先说我是不是警察，后来说我原来是印第安纳琼斯来的，所以说呢，看在这印第安纳琼斯的份上才把这个枪给我用的啊。然后呢，他在我的旁边，天哪，还拿着枪来对着我，意思还怕我明天开枪了。不过这边呢，禁止拍摄是当地不成文的规矩，但是我实在想让大家看看这些毒贩的犯罪工具，于是我再三请求才拿到了枪。但是你可能不知道，在我拍这段视频的时候，毒贩怕我有小动作，于是用上了膛的手枪指着我。虽然我表面微笑着打消了他们的戒备，但是再看向导小哥早已慌作乱麻，天知道阴暗处有多少狙击手瞄准着我，所以拍到这些宝贵的素材是多么的不易啊。现在雷探长呢走在这个上帝之城里面啊，很多房子呢跟那个山上的不一样哦，这边呢都是一些平房，建的没有什么规矩，哪天地震了都要塌了。我看这边有很多这个喷绘，这喷绘是很有含义的。它这个上帝之城的每个区呢，不同的这个图案，这个区是鲨鱼的。这个车停的车都已经没有命了。如果是外国人自己进来会怎么样？Cara, normal, depende muito de como e quem, né? De confundir ele com policial, tá ligado? 不是说一下子就要把他怎么样，而是先是怀疑他可能是这个警察或者卧底啊，就是对待私自闯入这个上帝之城的人啊。你在这你是靠什么赚钱呀？老板娘。家庭主妇啊？哦，那你家里钱从哪来呀？家子，你搬出来。啊，帮别人整理家务啊。其实我有一个特别想问的问题啊，就是疫情现在到现在已经快三年了，您做过核酸吗？做过三次核酸啊，没想到这个上帝之城的人也被捅过。我看到这个贫民窟里面有人在玩街霸，这玩意儿90年代的游戏啊。你上学吗？Sim. Sim, 的。Yes. 几年级啊？Juliano, sexto ano. 五年级啊？
好，那个什么，上学要交钱吗？来，我就想问一个问题啊，说实话，想不想上学？喜不喜欢上学？在这个城里面呢，有一些人呢，他们在踢球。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Eu trabalho de estoque。这个女孩学习旱冰的哦，你为什么要学习旱冰啊？Eu sou instrutora de patinação do gelo inline, aí eu abri um projeto aqui dentro。就免费教给他们啊？那这个旱冰鞋是哪来的呀？Eu recebo doação。光给他们教的话，你收入是赚钱是什么呀？Não, 没有啊。Peço, vou pedindo na rua. Isso, eu gosto. Trabalho desde 15 anos com isso. 看来在贫民窟里面呢，还是有些人有追求梦想，他们能够去表现的。我觉得你应该给我划一段。滑太棒了啊，就是他还滑出这些技巧啊，这个一定是有梦想有体力，同时付出了很多的这种练习啊，呵呵，当老师是可以的。我想起了谷爱凌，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他刚刚拿起了一个冰刀，我觉得这是只有在属于冰雪项目了，所以说他是可以两者跨界的。Hi, what's your name? Claudiana. Claudiana, 就是他的名字。You how many children? 5。五个孩子啊。哇，就住在这么一个砖房，这房子是谁盖的呀？阿盖子，牛排。哇，他们都光着脚啊，就是光着脚出来的。哇，那你们家收入是谁工作呀？Eu faço bico, sou manicure。每月能赚多少钱？Em torno assim de uns R$400。哟，上楼了啊！那行，我们上楼看看去。哇，哇，他的家都是这样子的啊，家里门就这么一个门板啊。哎呦呦呦，还吃奶的孩子，哎呦，哇！我听说这一带夏天都特别热，那你们夏天这里很热吗？很热。那么这些店要交钱吗 ？No， 这店都是不花钱的啊。这是他的自己的家他都现在汗流浃背。那你住在这里，环境这么不好，有想过把它再弄好一点吗？这样。是啊，他想，但是没有这个能力啊，也没这个钱。到大家厨房看一看啊，哇，大家看，哇，这就是这个有艺术天赋的小朋友。带路哦，他家男人刚从厕所里出来，行色匆匆。厕所跟厨房在一起啊，就隔着一个帘子啊。我来看看人家冰箱。哎呦呦，哇哟，冰箱里面倒是能做冰，但啥也没有啊，就是一些剩的一些米饭呀，什么东西的。你家有没有哪天就是没有吃的了那种情况？啥？那怎么办呀？gente dá jeito né? Arranja emprestado dinheiro com alguém。厨房环境真的是糟透了，天上顶上随时可以漏雨啊，而且这孩子也没有地方去玩耍，就在屋子里面上蹿下跳的啊。学姐走过来，然后都一个都这样光着脚啊，都光着脚。你几岁了？六岁。啊，你叫什么名字？ Adriano。 你有什么心愿吗？ Eu tenho, eu voltei a estudar recentemente, que meu sonho é da comunidade。 如果你要到外面去，你想去哪里呢？在和女人攀谈时，她的丈夫一直低着头看电视。其实她的男人也是毒贩，但是妻子也不能为此改变什么。贫困就是他们的宿命，有什么谋生之道就去做什么。这户人家真是太苦了，这是我见过贫民窟里面应该说最穷的一户人家，就是墙都门都没有，他们家是门都没有。It's money to you. Obrigada, muito obrigada. 祝你们能够身体健康，然后呢，日子会好一点。敲敲敲，呵呵呵，敲敲敲。雷院长呢，也跟他敲敲了。我觉得这些人生活的。
非常的不一样。离开了这户人家，我跟接头人讲述了心中的疑惑，得到他的肯定后，我才知道的确这里整个村子的人都在贩毒，所以男人使劲在避开我的镜头，妻子也用微弱的肩膀遮挡着。但是据说这里的人寿命都不长，要么30多岁就死于吸毒，要么就在枪战中阵亡。犯罪是贫民窟中的生存方式，如果可以选择，也许没有人愿意过这种朝不保夕的生活，但是这里的穷人只能继续住在污水横流的地狱中，整天与犯罪、凶杀、贩毒为伍。除了带来一丝希望的足球，没有任何走出这里的途径，最后只能留下来在枪声流弹中重复父辈所经历的一切。现在林先生来到了这个塞拉隆阶梯啊，这个阶梯呢被称为艺术家的乐园啊。曾经这边有一个智利艺术家呢，他把这条通向贫民窟的阶梯呢铺上了来自世界各地的这个瓷砖啊，所以呢就变成了一个连接世界的彩虹阶梯啊，上面写的巴西我爱你塞拉隆啊。哇，现在有一个中国北京八达岭，还是放在这个塞拉隆的正下方啊，说明他对北京还是有情有独钟的。现在林先生来到了这个天梯教堂啊，趁着这个夕阳的余晖，太阳光呢打在这个天梯教堂上啊，一层层上去，进来之后发现呢里面是一个圆形的啊，上面这花窗的帐也是这种吸收了欧洲的古典主义的那种样式呢打造，这种花窗的质感。Hello, I'm a YouTuber. Brazil? No, I am from Chile. Chile speak Spanish. Yes, Spanish. Yes. What do you think? This okay? Beautiful. It's beautiful. 啊，在太阳的余晖中，教堂整点的钟声响起，宣告了白天的结束，而里约的罪恶可不会就此休息。雷探长来到了著名的科巴卡巴纳海滩，准备见识里约人的夜生活。大家看啊，在我这个楼下呢有辆警车啊，正在受理起案件，因为呢在海滩上的两名外国女子呢，他们的东西呢被抢了，所以说呢他到这个警察这来报警。但是警察能做什么呢？警察也就是打打电话啊，就丢了什么东西去核对啊，就是这样子。这些小偷呢在这海滩里面呢多半是些小孩，所以说在这个海滩上来玩的时候，要么你就脱光了什么都不要带啊，要不然你就是多人一起来走。现在呢已经是巴西时间的晚上11点钟了，但是作为这个科巴科巴纳海滩这么一个富人区呢依然在营业，周围呢有唱歌的这个酒吧，有卖热狗的小摊儿，还有跑步和锻炼的人，还有打排球的人。这时候呢小偷呢也出来了，当然了雷探长是要拍东西，所以雷探长拿着我的相机都是攥得紧紧的啊。现在雷探长呢就要第一视角呢带大家呢走进库巴库巴纳海滩，来看看这边到底有多危险。警车还在那个地方停着呢啊，说明他的案件还没有审理完，两个女孩不审理完不能走啊，所以他们还蹲在那个地上。这有一种小猴子的本子啊，这本子还挺好看的。It's your made? Yes. It's your handmade. Was it? This how much? This is 20 and 2 for 35. 是一只大猴子抱着一只吃香蕉的小猴子啊。哇，现在掏钱容易被贼盯上啊，但是我还是要掏这个钱了。OK OK. Thanks. Thank you. 拜拜拜拜。那边海滩上有很多这个打这个沙滩排球的，都是男女混排啊，然后呢头也能顶啊，脚也能踢，不对，是沙滩足球。呵呵，这明明是沙滩足球。哎呀，哎呦，哎呀，踢过去了，我给他踢过去了。估计很多人很吃惊，你这样拍自己不会被抢吗？哎呀，我手机举得老高了。This no. It's danger.Yes, yes, danger. Children. Yes, very fast. Oh, enjoy but careful. It's not China. Okay.Okay, thank you so much. 这对外国夫妇告诫我，你如果一个人举着手机拍摄，这样手机会被这里的小孩子抢走，因为他们也被抢过。这样的告诫对于我一个人来到巴西是非常有用的，所以我特别感谢他们的热心。在这个世界上，真正关心你的不过是个位数，你却要减掉你自己一个。有人帮助你
是你的幸运，无人帮你是公平的命运，没有人该为你付出些什么。生命是你自己的，你得为自己负责。我们面对陌生的环境，就要勇敢地去尝试，也要顺应环境，这就是旅行的心态。所以造物主创造了这个丰富的世界，就是为了让你去体验。告别了里约贫民窟，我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华人在巴西的生活异常辛苦，除了适应当地的生存法则，还要学习更多的技能，包括枪支的使用，来预防暴力袭击。下一集，雷店长带你走进巴西华人的生活，体验华人在巴西的苦与乐。